人小组围着麻醉昏迷的黑熊，拿着工具要破坏铁质套索。原来这只黑熊闯入私人茶园，不小心误触陷阱。先上担架部。来人喽！地点就在花莲卓溪一处茶园。通报人黄先生表示，一号晚上巡视茶园时，听到有动物的低吼声，查看发现竟然是台湾黑熊。救援小组合力抬着黑熊，将它送进笼子里。我太真了。经兽医师初步检查，这只黑熊是2岁左右的年轻公熊。由于左掌误触套索，第四指严重坏死，现场紧急实施截肢手术。黑熊醒来后，在笼子里大口大口地喝水，后续将交由野湾保育协会进行为期1个月的养护疗伤。主动通报黑熊受困的这些状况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发给3000块的奖金。那如果说你有协助一些救援，协助一些相机的搭设的话，我们还会加发5000块。民众主动通报有奖金，但如果恶意猎捕是有罚则的。现在领管处已经将取下的套索完整送交给警方查办，要确定是否是有人蓄意猎捕黑熊。三立新闻李渊。吴家珍花莲采访报道。